可以看到，我现在手里拿个麦克风，我把它架在这里。OK。然后呢，我手里是平时我这个搭麦克风的支架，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个东西坏掉了，我费尽九牛二虎之力就是打不开。坏掉之后呢，意味着这个麦克风呢没有办法这个连入。我的摄像机这边本来我是把它放在这上面，可是现在连不上了，只有一个办法解决，就是等一下开车去店里再买一个新的这个头，因为很有可能买不到，也就是说等一下我可能不得不买一个新的麦克风专用的，所以日后呢很可能告别我这个我特别喜欢的一款 Rode 的麦克风，这就是今天起床之后。到现在为止发生的让我崩溃的事情，崩溃。什么叫做屋漏偏逢连夜雨？非常的简单，就是刚洗完车，下起了大雨。然后现在到这个店里，准备把这个麦修一下，很可能就换了这个麦了。然后今天想不到要突然花钱，一时间没有准备，生活就是这么突然。修好了，麦克风已经放在这里。OK 摄像机、麦克风搞定了，我们现在可以出发了。今天要去的一个地方是我们这边 downtown 的一个 gas town，听起来像煤气镇，在那里会不会有很多煤气呢？我们等一下就知道了。让我们出发吧。但赌场千万不要进去，太危险了。为什么要停在赌场里呢？是因为赌场里边的话是免费停车的，大家都知道当当停车相当的贵，所以今天我要免我的停车费。我对面有一个非常好的建筑，这边是以前打 NBA 现在打冰球的地方。哇，独自走在天桥上，感觉非常的凉爽。停车要30块，30块。Oh my god！我在这边住了大概5、6年，但是从来没有一次看过现场的冰球。希望以后有机会看一下。好大一个！
哇，进了一家卖这个各种嗯。哇，好大一只鱼！哇，刚才看了一下，每一个东西都特别的贵。它这边有银质的，还有木质的，全是手工一片。我突然就发现，其实在这边手工的东西是多么的贵的，因为他们真的是非常注重人工。我一瞬间感觉来到了艺术的殿堂，这只是一个商店，商店里面放的全是艺术品、手工品，甚至这种抽象画。天哪，我忍不住都想买一个。竟然被我发现了一个熊皮标本。感觉有点小小的残忍。虽然不知道我屁股底下的椅子能不能坐，但是我实在是脚太累了，就感受一下这个艺术品，千万不要损坏了，因为这所有东西都非常贵，贵到我随便换一个东西，一台相机就没了。哎呀，我的 ，my back， I got my back。哎，有点雨过天晴的感觉，早晨还在下雨，下午如此晴朗。我第一次在这个市中心啊，穿着这个长袖，对不起是短袖，然后这么久不会觉得冷。 Very nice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是我之前拍过戏的地方，之前有一场戏，我记得是什么 ？OK， Fifty Shades of Grey， 然后第二集就是在这个景，当时我就从这儿走过去，对。Gassy Jack 是 Gastown 的创始人，这是他的雕像铜像，有点像那个开荒者的感觉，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人物，所以我们这边的人都会纪念他。看那空调车被卡住了，然后慢慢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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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点像老人过马路般的感觉。
这边可以看到每辆车都开得特别慢，因为这边行人总是穿梭于这个路中间，就像他们一样。好久没有在这个都市逛街了和生活了，感觉来了之后有点好新鲜的感觉。那么街边各种艺人，大街上行云流水的这个人群，平时在我这城市很少见的。还有这种弹唱，我真希望有一天我也能唱一首。想要在一个特定的时间段、特定的太阳光线、特定的方位，然后在不同地点，然后我身后的景能美成这个样子，神奇。生活这个巨大的建筑物，它是一个车站。以前经常坐火车啊，对不起 ，SkyTrain 或者 bus， 我们都可以坐在这个车站。哇，这车站这个造型真的太帅了！那可以看到有很多 bus 在后面。在的地方，这个景点几乎是 downtown 里面最美的景点之一了。因为我身后就是五分酒店，但是我实在坐不住，我们去看一下海。Let's go。一直觉得身后这个建筑呢特别像澳大利亚悉尼的这个歌剧院，真的非常非常像。在这边走了大概2小时了，还是逛不完啊。虽然这个当当这个整体面积不大，但是它玩的东西太多了。其实我特别期待等一下走到前面有一个 Best Buy， 不知道能不能进去。算了，今天还是走走风景吧。看错吧，为什么我这上面有一个微软的标志啊？想起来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微软的商店，微软商店就在前面那个楼里面，而且是这边最大的一个。后面那个建筑物呢 ，Future Shop 是以前加拿大的一个当地的品牌，但是后来被 Best Buy 收购了。收购之后呢，看是 Future Shop， 但它其实是 Best Buy， 卖的东西都差不多。
是我曾经最喜欢去的地方。啊，我现在走在这条街呢，上面全都是好吃的，包括各种日本热狗。Oh my god, Japan Dog, Japan Dog 里边人太多了，非常拥挤，但是他们依然在扩建，可以看到我头顶上有一个这个扩建的一个防护栏，也就是说他们正在对这个建筑进行第二次改造。这个城市是越建越复杂，但是很多人我们都喜欢，希望某一天我能经常来这个地方生活。我身后是这个downtown的图书馆，图书馆盖成这个样子也全世界没几个人会做成这个样子，可惜我没有进去过，我希望有一天我能进去看一看。看来今晚呢会有一个冰球赛，所以现在downtown呢聚集了非常非常多的人，警察已经开始维持秩序了，可惜了，今天进不去。人山人海，在这里还有一些贩卖票的，因为他们有一些人买了票之后进不去了，所以他们要把这个票卖掉，所以在这里将会非常非常热闹。但是今天呢很清楚的是自己不会进去，哇，真的还有很多小孩的家长陪着小孩子来一起玩。真希望以后这个城市有一座这个像这个地方，然后用于 NBA 不是 NHL。吃饭时间到了，准备吃个港餐。来到了一家港餐。